大理故事欣赏。爱钢条，杜甫。爱钢条，作者杜甫。少年野老吞星河，春日将行曲江曲。钢条中殿锁前门，细柳新薄为谁绿？一色夜静下南关，院中万物生颜色。朝阳殿里第一人，当年随君是君侧。脸前在人拜强节，白马逐日红金绿。翻身向天有一魂，一剑正对双桂翼。明眸皓齿今何在？血污幽魂归不得。情为东流减国心，苦主彼此无消息。人生有情泪点滴，江水江花起终极。黄昏何其人满城，欲往城南望城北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